大的力气是从小，因为生活在农村嘛，地里的农活儿，你像收小麦的时候，地里装成那个100斤的大袋子，都是自己装车，然后回家自己卸。不上学校了以后，去打工，在工地做过几年，然后工地是非常锻炼人的力气。加一起